Hello， 大家好，我是署长。有觉得影片不错的话，记得订阅我的频道，还有打开小铃铛。首先就用赵云的装备板蓝来展示一下这一场的出装，是奥义的部分。捉魔呢会出一个绝地石斗。这场玩的是改版之后的刀锋基本上呢刀锋宝贝这些英雄的技能都给重置了，那个效果是非常的不一样。那首先来说说它的那个被动。你会看到它的血量下方有一个3层的那个被动每当身边有这个小兵野怪死亡之后呢，就会叠加1层的那个被动但是当身边是死的是敌方的英雄单位呢，是会叠加2层的那个被动这里要留意哦。好了，当你这个被动叠满3层之后呢，它那个效果是非常的 OP， 就是3层之后，你用的那个技能你用任何一个技能先用的时候呢，你可以再次的使用。就是说呢如果你用的是大招，就是你可以连续用第2次的大招，就是可以一次打出2次大招的伤害那就是那么 OP。那再来就是它的1技能也是改强了很多那1技能开起来的时候呢，除了会对身边的人造成伤害，就是刀锋宝贝呢是会获得一个护盾，还有就是增加自己的那个跑速哦。再就是2技能也是改强了当打到敌方英雄单位的时候呢，它就会有一个增加攻速，还有就是有一个暴击的效果简单来说呢，就是刀锋宝贝呢，它也是可以出一些暴击的装备，毕竟它那个2技能打出来的时候呢，就会有一个增加暴击伤害的效果。刚刚就给对面收掉了，一不小心。那再来就是它的那个大招也是改得非常强首先就是拿这个大招和之前改版的时候是一样的，也是瞬间顺过到敌方那个血量最低的英雄身边就标记敌方的英雄。那如果你在期间呢杀到了这个给你标记的英雄单位呢，它那个大招是会立即重置的，那就那么 OP。那刚刚就说了，这个刀锋宝贝它在重置之后那个技能的变动那所以呢，如果你在玩刀锋宝贝的时候呢，就要留意它那个技能了这里一个寒冰制裁就拿下了这个古龙但是尽量是不要跟这个雅莲打那雅莲呢，它那个持续伤害非常的强还有就是刚刚我是没有技能在身边的这里先一个大招吓跑对面的这个雅莲，然后呢这里是不能打，我的大招也在处于冷却的时候呢，就来再次发育一波。发育完之后呢，就来到这个上路先来拿了这个鸟鸟，看到这个勇出了非常前直接把他那个瞬移逼出，不然的话呢，他的生命就要献出给我这个刀锋宝贝。这时候在打魔龙的时候呢，这个貂蝉呢想来乱那这个龙还是吃掉连龙带这个貂蝉一并收掉，再来先躲过这个雅莲的这个大招我的目标先击杀勇这个雅莲呢，这队友就放生了没关系呢。杀掉对面2只英雄也是非常准的。其实呢，这个雅莲呢是可以包解，但是我们的队友好像没有去的意思有一点遗憾。没关系，那这个上路兵线是比较香的，有时候呢吃一波兵线比你杀一个人呢这个效益会更高那杀人的时候你有机会是死掉，但是吃一波兵线呢是非常的香的。那我作为打野呢，一定要确保自己这个经济的状态一定要处于一个比较高的一个水平这里再来队友就分享一波这个中路的兵线，分享完之后呢，让队友去推塔。我看到下路的熊猫有一点不太妙他竟然跟这个版本强势的这个布莱特去单挑但是就给这个布莱特封中了一下。那我的技能还在冷却，就先避其锋芒不要跟他打。那这个叫什么君子报仇10年未晚那就这样的先清这波兵线就 OK 赚一波兵线的钱我们再转去这个中路好像可以打
先别急着进场，让队友去骗一骗这个招数。而这里是时候的先收掉貂蝉的时候，哇，这个俑那个距离不太够，就回头收掉对面的这个雅莲。那这一波也是非常强 OP 的。那再来野区去发育一波吧。发育完之后再来拿个魔龙压金准备看到一个落单的雅莲，直接大招顺过去。我有2次大招哦。好，这里再一次大招，直接2技能把他击杀掉那这一版的刀锋呢自改版之后，它那个出场率非常的高，那它真的是非常的 OP。毕竟你看到它那个护盾就把这个刀锋变得非常的弹就这样。就是它可以连续弄2次大招，那个免伤效果刚刚就漏了说，那刀锋它那个大招你开起来的时候呢，它那对面的普攻伤害对你会减少50%的一个普攻伤害，这里就刀锋还有那个1技能可以增加护盾嘛，就说嘛，这个刀锋除了那个伤害够之外，它那个坦度也是非常够的。本来想收自己的蓝 buff， 但是看到队友还想打，直接过去支援。好了这个布莱特应该是死定了，先收掉对面布莱特，对面雅莲也是死掉了。这里准备再次进场，哇，给貂蝉冰到了，因为他那个盾一定要破，不然的话我的大招顺过去收不掉他也是尴尬的。这里2个大招顺过去，直接把对面的貂蝉的小命拿下。那这里呢对面倒下4只英雄但是有这个图伦在手，哇，他死掉了。那我本来就想拿这个炎魔神凯撒，但是队友竟然给力把对面的图伦打掉了。但是中路兵线也没有，还有上路下路兵线也是不太健康。那选择来开这个炎魔神凯撒是非常正确的一个决定哦。好了这版的刀锋宝贝呢，也是可以选择去出这个暴击的装备，也是可以一试。你看到它那个暴击伤害是非常高，毕竟它那个2技能用完之后会增加这个暴击率。那如果下一段影片呢，我也可以尝试去出一个暴击流的刀锋但是我相信在这一版的刀锋，它真的是过于强势，在不久之后呢，它一定会做出一波的削弱。毕竟这时候呢还有就是这个雅诗娜，就是那个刀剑神域的那个造型刚刚出售嘛。那这个刀锋强一点也是非常的不见外的。那刀锋也是要对面官方也是要赚钱嘛，那改强一点刀锋也是 OK 的。而这里准备1技能结束大招过去接2技能，哇，差1点伤害。这个图伦果然就是有3段位移的很会跑的一个英雄然后这里先一个大招顺着这个雅莲再普攻，再2次的大招，哇，中了他那个大招没关系，拉出来再一个技能收掉。哇，这个貂蝉有点烦，他那个护盾真的是有点烦，大招顺过去也收不掉他，还有机会给他冰刀反杀。那我就没有太冲动，虽然我的经济上压比他高太多，但是还是不要太过于冲动很多打野呢你的经济非常肥就开始膨胀，就这样导致送他。哇，这里他这里有个俑那个血量非常残，先收掉这个图伦，哇，但是这个俑缴了瞬移，那就让他逃脱了，没关系，那就先拔掉对面的这个防御塔。这里那个游戏也是差不多要结束了，扭过这个雅莲的那个大招，哇，这里对面的人有点多，先收掉雅莲，但是最后就不敌对面的伤害，因为队友没有跟上有点遗憾。那就这样壮烈牺牲，但是对面也是倒下了2只英雄那这一波应该也是可以推进去的，那成功拿下了这一场比赛的胜利。我是你好朋友是有觉得影片不错的话，记得订阅、点赞和分享哦。